今天呢非常丰富，自板墙，我记得我们曾经举办过一个叫什么这个神秘纸币展，那时候你有没有来呀、啊？来。田忌币在那个喜来登，对呀、啊，都办了几期呀、啊，对对对。所以你看，梅老师是很喜欢办活动的，就算我对钱币纸币的认识了，并没有你们深，可是我爱办活动，办了两期还是三期了、啊、办了两次，两次对，之后就是疫情之后就没有了，应该再做了 ，OK， 对对对，再搞一次，对，再搞一次，对，因为我记得当时还吸引了很多老外来了，我就觉得奇怪，为什么会有很多老外来呢？我记得这个。墙这个叫什么？我们叫炮，这个是、这个炮筒嘛？我们但是炮筒，但是这个就是，这个是一块钱的哈，这个年份是1995年的一块钱呢、嗯，最近差不多有30年的历史的，嗯、全新的品相、嗯。它这里面呢有三个九，很多这很多张都是报纸号，你看这里有三个九的，嗯嗯、三个九的报纸号，报纸号的、嗯，这种很少的，这种通常。有一些常有就是买个框框挂在家里面，对呀、啊，我记得那时候是哎，我用这个做背景，每个人在前面拍照。这种有一块的、嗯、一块的、两块的，我记得还有五块的、十块、100块、50块都有炮筒。在这里没得卖的，就我记得去绝版那个啊，绝版都绝版没有啊，没有都没有了，都没有了。我记得那时候没有，反正什么展都去。就费城那个展哦，那时候是好多年前，很多年前去了都没有了，现在精力有限的，这么展哪能去那么多？后来我就不去了，就主打，珠宝就去珠宝。不过我们年底看看再做一个钱币纸币展，对对对、啊、对对，凑凑热闹嘛。哇哦，来，这个炮筒多少钱了啊？300块。哎，那捡漏价。对，捡漏价，一共几张啊？这里32张。32张哦，300块。对，我现在买不到的了，买不到了。对，这种都是孤品的，放在墙上很好看的。我记得那时候这个有两个老外来，哎，我们都在这个做一个背景板，这个钱做背景板拍照很好看，我要找视频给大家看。这个95年的很少的，比较少的年份。嗯、对。哦，哇，不错不错。挺像很好的哈。嗯。炮叫炮炮筒。炮筒。炮筒。所以什么都有名堂，都有那个、嗯、如果这是人民币的更贵。哦，人民币。可是人民币好像很少人。有一毛五毛、哦、都很贵很贵，这都要几万块钱的、嗯。那这个哇，好重啊。这个是澳大利亚的，这个我可以试给大家看，澳大利亚的哈，原封的哈，这个是一公斤、嗯嗯，一公斤的这个龙，后面是英女皇，这是2012年的哈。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你先帮我去开个门，要通点出去了。但是谁？老外不要开。哦，对对对对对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等等，嗯。这个一公斤的玉米丸的哈。先坐一下，因为我正在直播哈，你等等哈。OK， 嗯，对。一盎司的，这个是68分的。他马上回来了。68分。对对对对，68分。这个一公斤的，最重的一公斤的。嗯。你看现在银价都25块，又涨了嘛？嗯嗯。一盎司的嘛。哎，最近怎么银会涨这么多呢？哈？因为美金又开始不值钱了嘛。哦，银现在。因为你现在通货膨胀已经降下来了嘛。现在20几块啊。25。对呀、啊，哇，对，因为我记得。印象中还10几块，所以没有这某个因为过灾船了，对对对、嗯。对，然后今天可以看这个，这个是金币的，这个苏联的金币，1900多少年？1904年的，66分很高分的，非常高分。非常高分的、啊，对 对, 对。非常高分的、哦，这个是买分数的，嗯、这个是1000块钱的，哇，孤品的。孤品孤品，然后今天再来一个孤品，哇，来一个重器的，重器重器重器，这个是第4版人民币。第4版，这个叫4连体的，嗯、这个是69分。69分。你去看 PMG 里面，这69分是最高分的一个，嗯、没有70分的，这是最高分的。嗯、这就几张，这个绝对是收藏的，是冠军分来的、哦、哇，冠军。Okay、冠军分。1000块。对，这个是三个盒子起来是1200。哦，它号码都是一样的，嗯嗯、你看它的号码全部是一样的号码。嗯嗯嗯、两个 Double E 的。Okay, 对，一套，这个64分，这也是很好的，两角的也是最贵的，嗯，还有68分，这是68分也是第二高分，很少的、嗯、高分来的，哇，这部全部是高分，嗯嗯嗯，好，然后现在我给大家看这个，嗯、给大家看一个龙鳞，哇，这个是啊，这个是1908年的云南龙，啊、后面是写的是光绪元宝，光绪，为什么这个币贵呢？因为这个币黑。
越黑的冰越贵、哦，越黑越没洗过澡、啊。对，这个最高峰的时候可以卖2500到3000。哦，这样子哦。对，因为越黑反而越好。对，物以稀为贵，对，还是。今天拿了一个 CC 版的 Morgan， 这个是也是重器来的，这个是美国的 CC 版 Morgan， 两个 CC 在后面，嗯、这个是 NGCC 的老盒，老盒的非常严平，这个如果换盒可能变成65分。哦、嗯，这个是600块钱，让大家捡漏的，也是漏。对，然后今天再给南哥看两个孔子，嗯、一个孔子一个，这上次卖的很好，都卖掉了。这个是。一个是啊、关公，一个是孔子，嗯、关老爷大家都知道，哇，黑道白道都拜，对，玉帛文云天，对，然后给大家看了一个这个比较稀罕的，5分钱的，这个是新疆币、嗯，应该很少人都没见过，这是大的拍卖行出来的币啊，嗯、这都有 receipt 在这里哈、啊嗯、，Stanbrow 大的拍卖行拍出来的，嗯这个让大家捡漏，这个很少的，这个350块钱。嗯嗯No, no. 然后这个是孙小头 AU 55分的，这个币好在哪里呢？也是黑的， yes, 黑哦、越黑越贵，对对，够黑，够黑、嗯，现在都是、哦、人家都喜欢包浆的、哦，越黑的币越贵，够黑，嗯，400块钱、嗯，这个是做羊，但是你要知道、嗯，通常做羊没有分数的，现在做羊有分的很少很少，都是凤毛麟角，嗯、这个是啊、AU 53分、嗯，这是卖分数的哈，这个是350，让大家捡漏的，300还是350？350。啊，300块钱，对对，不好意思，300块钱。嗯，这个是这个是云南的半角龙，嗯、但是这个龙云南龙里面这个是稍微便宜的一种，但也是清代的哈。嗯、这个是120块钱，它也是有包浆的。嗯嗯嗯。然后这个是。你是提货吗，美女？你提货吗？这个、啊、不是。这个生肖币。我那天哎，刚才看那个。这个生肖币一套的哈，啊，六个有龙啊、有老虎有。嗯有兔子，有猴子，每个啊、总共不齐全，对对，六个，然后这个是啊、一个20块钱，六个是120。对，让大家欣赏欣赏。对，玩玩玩玩玩玩，都是我们是。然后呢，这里有个奥运的，对，这种都是很喜欢送礼的，这也是送礼的。嗯，20块你买个什么？哎，现在一个珍珠奶茶10几块。对，这个奥运的这两个币。两个两张两个纸币，嗯嗯两个币，这是一套的，才六十、啊、60块钱一套，让大家捡漏的对对。这总共有三套哈，嗯嗯就三套就没了、嗯。啊，就只有三套。对，反正 first come first serve、嗯。然后这个给大家。只有三套。三套。然后呢，现在呢，给大家放这个人民币。嗯嗯这个是99版的人民币。嗯、这个99版的人民币是啊、那个黑马。哦，黑马99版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给大家看黑马99版的年号的哈，黑马的哈。9050是最贵的，在第5版里面的。嗯嗯9050。10张10年号全新的票。Okay, 这种票几乎已经是巨大的收藏价值， okay, 因为呢它流通量才3年，在中国才流通3年就没有了，嗯、国家收回去了、嗯，所以说大家都收藏这个9050的。嗯然后啊，这个是300块钱、哦、10张，捡漏价。捡漏价。这个大家都用过的钱的吧？嗯、这应该不陌生，这是拖拉机，10张的，10张一张30块钱、哦，新票来的哈，全新的。对对，全新的啊，30块一张。对，全新，这找不到了。那时候有1元就不得了了，对、啊。2块的更贵，1块的稍微便宜一点点，但是这个是太少。30块一个，30块一个。对。然后呢，带这个是。这个是99版的一整套的，99版的、嗯，人民币第5版里面有2版，一个是99版，一个是05版，嗯、这是99版、嗯、是贵的一版，嗯、这一套是150。150。对，这个给大总共有3套，给大家捡到。三套，都是同号的。同号啊，是同号。嗯。60987是同号。OK， 最后那四个号码一样的。嗯。这里有三，就是这里，这个就是3套，给大家看一看， okay, 这都是物以稀为贵的。物以稀为贵，对，这个3套的，然后这个是人民币啊，这里人民币呢啊有总共有11张，有1块的爱情号，这每张都是20。什么叫爱情号、啊？爱情号就是521嘛。哦，这样子。521爱情号。哦、因为我那是爱情号，因为我曾经举办单身派对呀、啊，这爱情号这个是521。521就是天堂地521嘛。哦，这样子、啊。521爱情号。才20、啊。20块，每张都20块。哇。这也是让大家捡漏，金融王20。嗯这特别版别的，嗯、这是倒纸啊，号码倒过来的，没看到，86，86，你这样子倒过来也是可以，哦、才20，哇，真的很，也可以很多，倒过来也是号码，5，哇，倒纸号，倒哦，哇，看得懂吗？这倒纸号，倒纸号，倒纸号倒过来，对对，大概
对，这个是红金龙啊，金龙王，是特别版的，才20块一个。对，这个是奇数的，号码1234是奇数的，单的数的奇数。这个顺子号，顺子532啊，这个是234。其实这个就是很多时候玩数字游戏，这是光门号。为什么叫光门号？因为它是 BR， 这句后的这个 BR 英文是句后的。最后的那一年出来的，就是 BR 叫光门号。哦、，OK。对，这个是双尾号00号，后面两个连着双尾号。哦，这样子。对，哦、这也是连号的11号。哦 ，OK。都是，但是这个很特别，这是1980年的。嗯嗯这个两块里面有两版的，这是80版的，哦、比较贵一点的，但都是20，让大家捡到。哇，双尾33，哇，真的这个就是玩数字啊。还有这个今天也是给大家看这个美金的哈。也是20块一张。20块钱一张美金的，这有10张。嗯。大家看看哈，这都是老的美金，这是1953年的哈。嗯这票的品相都不错的。嗯嗯嗯。这种已经都是孤品的，都没有了。哇。对。然后这里还有这个，这真的可以的，真的很好，真让大家来捡漏了。嗯嗯，真的漏，嗯。对，这种面值都5块钱，现在吃顿饭都不止5块钱。对对对。但在这样是20块钱哈，这里对这个这是1953年的。你想想，1953年是不是？那现在过去了70几年了。70年了。就这样，通货膨胀来说，你当时的5块，你现在就起码当现在这500块了哈。差不多，是不是要的要的。那当然了，那时候对呀、啊，一栋房子。这个也是，对，这个。对，这以通货膨胀来说，是起码100倍。那时候一个房子，663不到10万，现在法拉盛60几年，对对对，那才3-4万房子嘛。对。这个是才15块钱，1953年的哈，2块钱的。低于通货膨胀 ，OK。对对对，就10张，对，也是给大家捡漏的，五三让大家可以，对，参与可以玩一玩的这个。都是很不错的，低于通货膨胀。这个很好的。对，然后这个一个台。嗯。整手拿去就更好了，因为对，因为有些特殊的号码，就是说，比如你生日啊，或者怎么样，对对，就刚刚好。对对对。这个是1957年的，这品相非常的新票，才10块钱每张啊，1块钱的，是全新的啊，新票来的，10块钱，让大家来捡漏。捡漏真的，整手拿去就更好了。对，很便宜的嘛，10块钱一张。嗯。然后呢？那就是一张放一放。嗯，可以的。还有这个12生肖纪念章，这很漂亮，这卖得很好的。这个生肖纪念章啊，这个是2019年出的。2019年。这是彩色的。彩色的。纪念章。肯定是12个了。十二个，对，300块钱。这个放一放。我放一放，对对对。晒一套，这是一套来的哈。嗯。对，一套 ，OK。300块，很吉祥啊，很吉祥，吉祥如意。然后今天还有这个，还有最后一个，这个是1分钱的哈，哇，这是一整盒的哈，这个没有开过的，一共有多少？这里有1000个，1000个，就300块钱1分钱的，这个是早期的。是这个是什么年份？2011年。2011年，哇。这里面是一盒哈，1000个。买了放在地下室里面，50年拿出来就可以值钱了。对，这些尝一尝 ，OK。对，可以有兴趣的朋友们就赶紧加微信。哇，今天的你自己最喜欢哪一个啊？我最喜欢的。最喜欢自己的，这个。对对对，因为它是冠军分。冠军分，这个还有刚才那个这个。那个龙啊龙 ，OK， 现在我今天要学了一样东西，越黑的越好 ，OK。越包浆的越贵。越黑越好，越包浆越贵。
所以每天学一点点 ，OK， 谢谢你啊，好，谢谢。